你好，我是蕊希，花蕊的蕊，希望的希。今天你还好吗？无论你在哪儿，无论今天你经历了什么，我的声音都会一直陪着你。听完今天的故事，祝你晚安，做个好梦。成年人的友谊永远比想象中脆弱。1个月的时间不聊天，2个月不点赞，1年不见面，就淡得差不多了。虽然还停留在彼此的好友列表当中，但早已不是当年无话不说的我们。实际上，我们和大多数人的感情都是这样，既没有好到亲密无间，也没有坏到形同陌路。以前我觉得友情应该是不论分开多久，在见面的时候都仍然是好朋友。但现实却告诉我，有些感情一旦不联系，就真的淡了。前段时间休假回了一趟老家，在幼儿园接小侄子的时候遇到了一位老朋友，他刚好去接女儿放学。我们都戴着口罩，但对视了几秒钟之后就认出了对方。他激动地问我这些年过得怎么样。其实当时我有一肚子话要说，但仔细想想，不知道该从何说起。故事的开始已经太久远了，过程又太复杂。我想没有人有耐心能把它听完，最后只能说一句，挺好的，你呢？他说他的日子就那样凑合着过，然后很开心地给我介绍他的女儿。他说现在孩子6岁了，明年上小学，终于能省点心了。聊了几句之后，他接到家里的电话，让他买点包子回去。于是简短的寒暄几句，我们就分开，没有依依不舍，没有拥抱告别，只是挥手再见。临走之前，我跟他说我们手机上保持联系啊，他笑着说好，然后没有然后了。保持联系这4个字看似很简单，但其实很难做到。回想当年，我们俩从小学1年级就是同班同学，也是最好的朋友。我每天上下学都会等他一起走，他爸妈买了什么好吃的也都会分我一半。我教会了他骑自行车，他教会了我如何叠千纸鹤、玫瑰花。我们还约定好，以后对方结婚的时候就折1000只千纸鹤送给他。可是这样的感情只维持到高中就变淡了。他中考失利，去了县里最差的高中，而我去了市里的一所好学校。随着距离的拉大，我们的联系开始变少，见面的次数也屈指可数。工作之后，更是没有了任何往来，彼此有了各自新的朋友圈、社交圈，早已经把对方淡忘。后来我听说他结婚，还是从我妈口中得知的，因为2家离得不远，街坊邻居聊天的时候就会传过来。我妈当时还问我去不去，我说她没告诉我，而且我们早就没联系了。其实想想还是会有点唏嘘，从小学到现在，我们身边的朋友换了一波又一波，曾经那些无话不说的好朋友，现在已经无话可说。以前那些可以肆无忌惮打扰的人，现在连朋友圈点个赞都要反复衡量。虽然我们通讯录当中还保留着彼此的电话号码，但是后来谁也没再拨通过。到底是时间改变了我们，还是距离拉远了我们？真正让我们疏远的或许是我们自己。这一路上，我们不断地结识新的人，建立新的社交圈，同时也在淡忘旧的，缩小彼此的交际面，直到渐行渐远，直到消失。就好像2条小溪
在某一处突然汇合，我们一起流淌了某一段距离，又在某一处突然分开。其实很多关系都是阶段性的，有期限的，友情也好，爱情也罢，可能这个世界上本来就是这样，会遇到形形色色的人，会和很多人挥手告别，会开心、失望、重逢、淡忘。但不管怎样，那些曾经一起度过的时光会留存在我们的记忆中。感谢曾经的我们，也感谢那段逝去的青春，让我们能够成为现在的自己。希望多年之后，我们还能说出认识你真好。